我问你们，一个人睡的时候会感到害怕吗？何高子叫着福尼自己租了一个小房子，但他最近睡觉被一个噪音所困扰。每到晚上，这个房间里总会传来一个叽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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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叽叽就这样的声音。然后福尼以为是冰箱发出来的声音他把冰箱关掉，结果这个声音又来了，嘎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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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点像金属撞墙或者金属摇晃的声音。福尼感到害怕这个房间里任何电器都没开了，为什么还有这种声音呢？这样下去她不敢睡觉于是她联系自己最好的闺蜜，让她过来帮她看一下。她闺蜜果然不出几分钟就到了。来了之后呢，闺蜜帮她检查了一下房间确实没有什么问题，那个声音呢也没有再发生。于是她跟闺蜜两个人就去睡觉了。睡到半夜那个声音又来了，嘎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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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她叫醒闺蜜，闺蜜一听这声音确实有点可怕，于是闺蜜呢沿着那个墙一路听过去，发现这个声音好像是隔壁传过来的，而且这个声音时而有时而无，说它大也不大声，但是会吵得自己睡不着觉。她跟闺蜜两个人打着手电筒的躲挡去敲一下隔壁的门，问一下隔壁在干嘛，能不能不要制造噪音了。没想到隔壁敲了半天没有人应，那也没办法，她不理我，那我只能选择干嘛？报警或者叫物业。然后他们就联系物业的经理，物业经理上来之后，福妮跟她闺蜜说她隔壁一直制造噪音，搞得我们睡不着觉。物业说怎么可能隔壁制造噪音？你们隔壁是毛坯，根本就没有住人怎么会有声音？这时候福妮跟闺蜜两个人都吓懵了，当时他们明明听到这个声音从隔壁传出来的。就在物业的人准备要走的时候，让隔壁又传来一声嘎叽嘎叽嘎叽，福妮就赶紧跟物业的人走，你看他们又来了。物业的人也回头，他们似乎也听到了，很无奈，只能去拿钥匙把隔壁家的门给打开。打开之后，隔壁确实是毛坯，里面什么人也没有，根本就没有人，哪来的这种声音？不仅没有人，连电器也没有，怎么发出来的声音？最恐怖的什么？里面还连灯也没有。物业的派了两个人拿这个手电筒在里面查了一番，也没查到因为查了半天没结果他们正准备要走的时候突然间这个空荡荡的房间里又传来了嘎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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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下物业的人也听到了，还有她闺蜜耳朵灵敏，赶紧冲到了阳台一看，原来是她隔壁的阳台下面装了一个很大的空调外机，拿手电筒对着这个外机一照，真相大白。为什么？原来是在外机里面有一只死老鼠进去了，可能猝死在里面。由于那个空调不断的在吹风，对不对？老鼠呢就变成了老鼠缸。空调一转动的时候，老鼠呢就在空调机里面咚咚咚咚咚咚咚嘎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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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怎样把它取出来呢？只能说拜托楼下的住户把空调关了，它就能取出来。于是胡宁带着她闺蜜，带着她物业的人走到楼下，正准备叫楼下的人把这个空调关了，然后把这个老鼠取出来就没事了，对不对？让他们到楼下的时候楼下的门也是紧闭的。大户人家呢好像已经睡觉了，因为是胡宁的事嘛，胡宁就带头去敲他的门，敲着，依旧没有人回应。就在这个时候，胡宁回头看一下，物业的人突然不见了，再往自己的身旁看一下，闺蜜也不见了。突然间楼道的灯啪的一下也全灭，胡宁陷入了一片黑暗。这时候又传来了一阵嘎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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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音。好了，本期故事就到这里了。如果你们身边有什么奇怪故事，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让我帮你们讲出来。看完视频帮我点个赞吧，好人一生平安，谢谢你们。